现在跑很多血哦。听说一个都市传说是这样，就是我们的洗衣机呢，不用找人家来洗，只要丢这个，这两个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都市传说有没有用。开始洗。现在跑出很多血哦。洗澡完全解决，然后我们等一下会把它洗机拔除，然后拆起来看，看是不是真的很有效。Few moments later， 讲那个都市传说是造谣，没有用，拆了起来洗才是有用。所以他们任何市场上说多厉害，或者是超级技能，或者什么粉全部卡上面没有用。你看它这个长期超级都没用，全部卡上面。然后它这边是白条，这边是塑胶，那变成说你中间镶进去这个位置啊，没有拆除都行。